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过年参加同学会，曾经追过我的男同学开了一辆迈巴赫出席，他搂着班花，当着众人的面讽刺我：苏荷，当初你要是答应了我的追求，现在我的一切就都是你的。不过好在你拒绝了，否则我怎么有机会和我的女神在一起？如果没看错的话，那辆迈巴赫好像是我男朋友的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疫情高峰过后，高中同学群就在商量过年开同学会的事情。想着大家已经3年没见，我也积极响应了。同学会当天，大家正互相寒暄，一个同学突然大声说道：叶舟到了，现在在门口不好停车，让我们去帮他看看车位。走，都去看看。听说这几年叶舟都当大老板了。另外一个同学附和道：所有人你推推我，我推推你，就都出去了。我也在人群中，远远看到一辆熟悉的黑色迈巴赫驶了过来。我正诧异我男朋友怎么会来这里吃饭时，就看到了迈巴赫的车窗玻璃摇下，叶舟伸出一个脑袋问：这里有位置没？有，专程给你留的。同学殷勤的带路。我皱眉，这车分明是我男朋友的，车牌号还是我的生日号，怎么叶舟在开？此时叶舟停好了车，穿着一身暴发户的行头走了下来。跟在他身边挽着他手臂的是我们班的班花明露，以前可正眼都不瞧叶舟的。哟，你们俩这是？同学会最会来事儿，有人就开始起哄了，这还不明显吗？我们俩在处对象。叶舟把明露搂在怀里，恭喜啊，这是把我们班女神都拿下了。叶舟得意地笑了笑，那一刻眼神看向了我，我也大大方方地看着他。还没等我开口去恭喜，就听到了他讽刺的声音：苏荷，当初你要是答应了我的追求，现在我的一切都是你的。我懵了一下，其他同学都看笑话般看着我。也是，当年你年级第一，怎么看得上我们这种学渣？听说你现在在一家私企工作，一个月能有多少钱？128千，不敌我一天赚的。叶舟越说越鄙夷，那傲慢的姿态是要上天了吗？我正要开口，叶舟搂着班花直接走进了餐厅，边走还边说：所以死读书有什么用？成绩好的都在给成绩差的打工。看着他趾高气昂的样子，我真的是气不打一处来。我直接给我男朋友发了信息过去：你的迈巴赫呢？男朋友还没回我，一个同学突然过来叫我，一副好心安慰我的样子：苏荷，你别把叶舟的话放在心上，这不也说明他对你还在意吗？所以我还应该荣幸。听说明露和叶舟前几天才在一起，你懂的。同学挤眉弄眼冲我笑，意思是他们感情还不稳定，我还有机会。笑死了，读书那会儿看不起他，现在照样看不起。重新回到包房，我刚好坐在了叶舟的旁边，明露坐他另外一边。不用想也知道，就是故意安排的。叶舟从头到尾就没有拿正眼看我，和明露打得火热，两个人一直在被同学调侃：苏荷，你怎么一直在看手机？是心情不好吗？班上最绿茶的一个同学林文突然开口问我，话一出，我清楚地听到了坐在我旁边的叶舟那一丝轻蔑的笑，我直接无语。我看手机是因为我男朋友还没回我信息，这么多同学在，又不方便给他打电话，在和男朋友聊天。我随口回了句：男朋友？你有男朋友？叶舟不相信地看着我。这次过年，双方家长都在商量结婚的事情了，没听说过你有男朋友啊？
怎么，不会是故意为了刺激叶舟的吧？林文看似玩笑地说道。叶舟听这么一说，脸上又露出了得意的笑容。苏荷，你真的大可不必，确实大可不必。叶舟又想嘲讽我的那一刻，我大大方方地把手机上我男朋友的照片拿给他们看，所以我真有男朋友，长这样。所有人都忍不住好奇过来看了一眼，这该不会是哪个不出名的网红照片吧？林文一看到照片，短暂的惊艳后，又开始质疑我。苏荷，你读书的时候没这么虚荣啊？明露阴阳怪气地说道。不会是见不得别人好吧？人踏入社会后，就比读书时现实多了，但又能怪谁呢？还不是怪自己眼瞎。林文和明露，你一句我一句，说得好不热闹。看着他俩的嘴脸，我忍不住怒了。好脾气也不是这么被糟蹋的。你俩够了没？搁这儿唱戏呢？我冲着他们大声说道。天下男人这么多，凭什么我就不能有男朋友？也是，对你们这种交往过一堆男朋友的人来说，我只交往了一个，确实算不上。你乱说什么？我什么时候交往过很多男朋友了？明露脸都涨红了，明显是恼羞成怒。林文也气得大骂：苏荷，你少在这里信口雌黄。其他同学看我们争执了起来，都来劝和，班长也连忙做着和事佬。大家难得聚一次，别伤了和气。我和他又不熟，伤什么和气？明露唧唧歪歪，又冲我说道：苏荷，你说你有男朋友，你把他叫来呗，叫来我就信你。此时我男朋友正好也打了电话过来，我看了一眼明露，没搭理他，直接接通了电话。刚刚怎么不回我信息？刚刚在和客户谈事情。怎么了宝贝？你心情不好吗？陆程总能第一时间察觉到我的情绪，他温柔地哄着我，我尽量早点赶回来陪你过年。我知道他很忙，我生气的原因也不是他。我深呼吸一口气，问道：你的迈巴赫呢？话一出，我明显听到了旁边嘲讽的笑声，好几声，好多人都在笑。刹车出了点问题，送4S店了啊。宝贝要用车吗？我让司机把帕拉梅拉送过来行不？不用，我就是问问。我看了一眼叶舟，冷笑了一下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明天应该就能够签合同了，最迟后天一大早就回。好，那你多注意身体，宝贝，爱你。我也是。刚挂断电话，叶舟就又开始嘲笑我了。苏荷，没必要什么都和我比吧，我有迈巴赫，就说你男朋友也有迈巴赫，你说你男朋友有帕拉梅拉，也让人信服点啊。我男朋友确实有迈巴赫，也有帕拉梅拉，我淡漠的回答。吃，叶舟笑得更夸张了。苏荷，你真的够了，大家都是老同学，有必要这么装吗？叶舟，你的车才有问题吧？我直接揭穿，据我所知，这车不是你的吧？你乱说什么？叶舟一下激动了，明显就是恼羞成怒。你没有不代表别人没有，简直狗眼看人低。这辆车的主人是……够了，苏荷。明露直接打断了我的话。我知道你现在心里不爽，如果当年你没有拒绝叶舟，现在和叶舟在一起的人就是你。可你得不到就要毁掉，报复心也太强了吧，真是搞笑。叶舟一脸无语地说道。本来好好的一场同学聚会，就出了这么一颗老鼠屎。叶舟，别说了，看我面子行不？班长又出来打圆场了。苏荷毕竟是女孩子，女孩子总有点虚荣心，也可以理解是吧？叶舟睨了我一眼，一脸不屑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一个人到底要多不要脸才能做到这样？他真的就不怕被打脸后难堪吗？我们也不是不信他，
明露开口道：“苏荷不是说自己有男朋友吗？不是说自己男朋友有迈巴赫，有帕拉梅拉吗？你现在让你男朋友过来，并把这2辆车都开过来，我们就信你没有说谎。我男朋友在外地出差，过2天才会回来。”明露笑得鄙夷，还真会为自己找借口。事实就是事实，我没必要给你们多解释。我冷冷地说道，又故意睨了一眼叶舟。再说了，我又不像有些人那样喜欢炫富，关键还是打肿脸充胖子的那种。苏荷，你说谁呢？你什么意思？叶舟一下就冒火了。谁心虚了就说谁呗。我心虚什么？今天晚上这顿饭除了苏荷那份都我出，大家随便吃随便点。叶舟故意想要给我难堪，我不在乎的冷笑出声。既然叶舟这么能装，我当然要成全了他。我直接叫来了服务员，对着菜单一顿猛点：鲍鱼、鱼翅、海参、龙虾，还有帝王蟹。加菜。叶舟脸一下就绿了，他没忍住地冲我吼道：“苏荷，你怕是没有听明白，我说的是，我请所有人，但不请你。放心，我自己那份我会自己出。”我笑得灿烂。怎么，你该不会觉得我点贵了？叶总应该不缺这点钱吧？说什么屁话！叶舟死要面子地说道：“这点小钱算什么？”服务员，再来几瓶你们这里最好的红酒。红酒不要！叶舟连忙打断了我的话，我喝不来红酒，只喜欢喝白酒和啤酒。那茅台、北大荒来几瓶？叶舟叫着服务员，看着叶舟那慌张的模样，还真是好笑。其他同学却依旧是无脑迎合，还含沙射影地讽刺我。对，只有装逼的人才喝那些洋玩意儿，真正的有钱人根本不在乎这些。我也懒得多说了，反正今晚的消费也足够让叶舟大出血了。包房气氛逐渐恢复如常，明露又开始挑事儿了。苏荷，你搞了这么多花样，是为了掩饰你假装有富豪男朋友的事儿吧？我无语地看着他。有些人非要往死里面蹦跶，要不然呢？否则下不了台多尴尬。林文附和，就这么见不得别人好吗？我讽刺，我有一个优秀的男朋友，就让你俩这么嫉妒。我嫉妒你，简直笑死人了。明露一下就激动了。苏荷，你男朋友再有钱，能有叶舟有钱，所以你承认你看上叶舟只是为了他的钱。我冷笑，你乱说什么？明露气的话都结巴了。我只是，你一直在说你男朋友有钱，我才会这么样的。苏荷，我没想到你现在的心思居然这么恶毒。你是不是想拆散我和叶舟，故意在这里挑拨离间？我知道你受不了叶舟现在发展的这么好，却没有和你在一起。毕竟读书那会儿叶舟追过你，你现在后悔了是吧？我真的被明露给气笑了。我再说一次，我有男朋友，在我心目中，我男朋友比任何人都优秀，我不嫉妒，更没有所谓的后悔。叶舟于我而言，就只是个同学，他发展的好坏与否和我并没有关系。我一字一顿说得清清楚楚，说得好听，但谁信呢？你今天故意和叶舟作对，不就是为了引起叶舟的注意？不就是想要拆散我们吗？明露满脸讽刺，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。我看着明露，也真的被这女人激怒了，非要我男朋友来，你才善罢甘休是吧？不是我在故意为难你，是你现在给我们的感觉就是在妒忌。但如果你真的把你有钱的男朋友带来了，我们当然就相信你了。好，我一口答应了。同学之间本不应该这么难堪，但有些人非要作死。但我男朋友现在出差，要2天后回来，
我补充说明，这有什么？2天后，我们原班人马再聚一次，我再请大家吃一顿，又怎么样？叶舟不在乎地说道。叶总大气，叶总威武。几个活跃的同学不停地在拍马屁。下次你和你男朋友那份，我一并请了。叶舟冲着我故意说道，前提是你可别带个假的来。放心，我没你这么虚伪。我回怼，呵。叶舟冷冷一笑，没再搭理我。此刻饭菜也已经上桌，所有人开始喝酒吃菜，气氛倒还算和谐。中途我去上洗手间，刚从洗手间出来，就看到叶舟站在门口，他叼着一支烟，自认为自己很帅。苏荷，我和明路其实才在一起几天，他主动追我的。叶舟得意地说道，你和他的感情我没兴趣。我冷淡地说道，别装了，我知道你后悔了。我无语地看着叶舟，刚刚在饭桌前说了那么多，真当我在放屁吗？我也知道你读书那会儿就清高，自尊心很强，绝不轻易低头。作为男人，我大气点，我承认了，我对你还有感情，你给我服个软，我就和明路分手，和你在一起。你是听不懂人话吗？我真的很无语，他的迷之自信到底哪里来的？就因为偷了个迈巴赫来开，就觉得自己是人上人，所有女人都对他趋之若鹜。苏荷，少在这里得了便宜还卖乖，我现在是在给你机会，别给我不知好歹。叶舟立马变了脸色，读书那会儿我是看不上你，现在我是看不起你。叶舟，做人真的不能没脸没皮。丢下一句话，我都懒得和叶舟多说一个字，就打算离开，手臂猛地被叶舟一把拽住，放开！我用力一甩，叶舟力气过大，我根本甩不掉。苏荷，你装什么装？我不是为了弥补我当年的遗憾，你以为我现在真的还看得上你？救命！我根本不听叶舟废话，大声尖叫。包房的洗手间就在房间内，只是隔了一个小玄关。如此叫声一下就惊动了所有同学，所有人都看着叶舟拽着我手臂的样子。叶舟猛地放开了我。怎么了？明路紧张地问着叶舟。从头到尾他对我的恶意都是怕我把叶舟抢走了，既要当婊子又要立牌坊。叶舟满脸轻蔑，我对这种女人最厌恶。她脱光了爬上我的床，我都不稀罕。说完，叶舟转身就走了，其他同学也连忙跟着叶舟离开。明路故意留下，说：苏荷，别这么犯贱，当年是你自己眼瞎，看不到叶舟的好。我冷笑一声，这种渣渣我多看一眼都觉得脏，不过挺适合你。祝你们天长地久。我直接离开。明路在我身后好久才反应过来，苏荷，你居然骂我和叶舟？对，婊子配狗，天长地久。回到包房，我拿着包就准备离开。参加这种同学会简直是耻辱。苏荷，你去哪里？班长连忙叫住我。都是同学，大家都是开玩笑，别伤了和气。和气？我可一点都感觉不到。你们要拍他的马屁，你们随便，我不奉陪了。我从包里面拿出1000块现金放在餐桌上，这是我的份子钱，叶舟也不用找了，多余的钱拿去找个好的代驾，今晚给你开车。我怕你把车擦刮了没钱赔。你说什么呢？叶舟愤怒的就要从椅子上站起来。叶舟，别激动，苏荷是女生，别计较。同学拉着她，也就看着她是女的，要是男的，她今晚就别想走出这个房间。吃！我鄙夷一笑，转身就走。苏荷，你可别忘了后天晚上带你男朋友来这里。林文在后面大声说道。我停了停脚步，回头说道：一定来。
但有些人可别跟个缩头乌龟似的，打了退堂鼓，后天晚上谁不来，谁就是狗。叶舟发下狠话，一言为定，走出餐厅，我就直接给陆程打了电话过去。刚刚不太方便问清楚，现在当然要把来龙去脉搞明白，以便完美回击。宝贝，这么快就结束同学会了？陆程温柔道。发生了些不愉快的事情，受欺负了。陆程声音明显高昂了些。我和他是大学时候在一起的，从确定关系那一刻开始，陆程对我的保护欲和占有欲就瞬间拉满，倒不至于，只是有些膈应的慌。谁欺负你了？陆程声音变冷。我能解决，不过就是有些事情想要问你，倒不是不想依赖陆程，只是这种小儿科的事情，真的还不至于要他来帮我出手。你的迈巴赫是送去 4S 店了，我再次确认。宝贝一直问这辆车，你要是急着用的话，我马上给 4S 店打电话，让他连夜给你开来。说着，陆程就要挂电话。你等我2分钟，你别急，我就是问问，你车修好了， 4S 店没有让你去取吗？刚刚你问我这辆车的时候，我就给 4S 店打去了电话，他们给我的回答是还有个原厂零件没有到，还要过2天才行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怎么了，宝贝？陆程明显发现了蹊跷。你是确定后天就能回来吧？我没正面回答，主要是怕他生意都不谈了就赶回来，为了叶舟这样的人影响赚钱，不值得。想我了？想你了。那我今晚坐飞机回来，明天一大早再走。别闹了，我连忙打断他。陆程这个恋爱疯子真可能这么做，我才不想让他这么累。后天我来机场接你。好。一番甜言蜜语之后，我们才依依不舍地挂断了电话。2天后，陆程如约回来。回来后，我才把那天同学会经历的一切，以及今晚要参加同学会的来龙去脉告诉了他。原本因为见着我而高兴的男人，脸一下沉到了谷底。他冷冷地说道：“敢欺负我老婆，简直不知死活。”晚上，陆程开着他那辆豪华版帕拉梅拉和我一起去参加同学会。因为来的路上遇到小车祸，所以街道临时堵车，来晚了一些。路上就不停地接到同学接二连三打来的电话，我都耐心解释，直到叶舟打了电话过来：“苏荷，你到底还来不来？不来你直说，别浪费了大家感情。”10分钟后到，我没好气的直接挂断了电话。刚挂断，叶舟又发了信息过来：“苏荷，你要是没男朋友，没有有钱的男朋友，就别硬装了。你过来给大家伙道个歉，今晚这顿饭还是我请。”我直接忽视了。刚到门口，班长又打电话来问了：“苏荷，你到底今晚来不来啊？大家都在等你。”我在门口了。和男朋友一起吗？班长有些激动了。那我马上来门口接你们。1分钟不到，所有同学都站在了门口。我摁下了副驾驶的车窗，让所有同学都看到了我。在路程停车期间，有些同学就止不住的在议论纷纷了。天啊，苏荷真的开着帕拉梅拉来了，难怪苏荷之前这么有底气。她男朋友看来是真的很有钱，班上第1名，果然没让人失望。读书真有用，光读书可不行。苏荷还是1等1的大美女，只是读书那会儿不爱打扮，才没有被评为班花。现在看来有过之无不及。一个同学故意咳嗽，似乎是发现了叶舟和明露那吃了屎一样的脸色，说不定苏荷的男朋友是个老头子。林文嫉妒地说道：“这年头，为了钱不要尊严的女人多的是。”这话一出，
叶舟和明路脸色明显缓和了许多。下一刻，陆程和我一起下了车，出现在了众人面前。哇，好帅！一个女同学根本没有忍住，惊呼出声。陆程的帅带着杀伤力，是那种一眼就会被惊艳的程度，让你失望了。我挽着陆程的手臂，停在了林文的面前。我男朋友和我同岁，他甚至比我还小了2个月。林文咬牙看着我，眼底的嫉妒都要发光了。此刻因为被瞬间打脸，憋得脸都绿了，也没有说出来一个字。对不起，让大家久等了，确实是堵车。我带着歉意对其他同学说道，堵车也是没办法。来，我们进包房去。班长连忙招呼着所有人，一行人走进了包房。我和陆程刚坐下，明路就故意把自己的包不小心掉在了地上，然后发出了一道惊叫声。啊，怎么了？叶舟问他。你昨天送我的爱马仕康康，我不小心掉地上了，心疼死我了。明路娇滴滴地说道。一个包而已，你喜欢，我下次再买给你就是。叶舟一脸不以为然。爱马仕？林文很激动，激动中又带着些妒忌。叶舟给你买的啊？叶舟可真有钱，这个包的大几十万吧？那当然。明路一边小心翼翼地擦拭着自己的包，就是故意显摆，一边又说道，这个包可不是想买就买的，要配够了货才有，就是说买这个包得付这个包至少2倍的价格。叶舟对你可太好了吧？林文羡慕又嫉妒地说道。明路被恭维的脸都笑烂了，要换成之前，我也不会去揭穿他，毕竟人活一张皮，我不喜欢给人难堪，但现在但凡对他们多一丝的善意，都是对我人品的不尊重。我直言道，明路，我建议你去验验货，你这个包看上去一眼假，你在看不起谁呢？叶舟整个人都炸毛了，他从椅子上站起来，指着我鼻子骂，你懂个屁啊！话没说完，陆程一把拽住了叶舟伸出来的食指，一个用力，叶舟脸都痛扭曲了。你放开我，放开！其他人也连忙过来拉开2个人。我也不想把事情搞大了，拉了拉陆程。陆程看我面子，才狠狠地甩开了叶舟的手，同时威胁道，给我放尊重点。叶舟咬牙切齿，也不知道这一刻是不是太痛，他没有再反抗。苏荷，你过分了，明路受不了了，你没有的东西不代表别人没有，你男朋友不给你买，不代表别人的男朋友不买，心眼也太小了。就因为我男朋友给我买了同款，我才知道你这个是假的啊，那你为什么不说你的是假的？明路反驳，因为我的是我男朋友陪我去专柜买的，你的是吗？明路被对得一时无言。你听他吹。叶舟此刻似乎是缓过来了，他说有就有吗？你拿出来我们看看啊。我确实没带，根本没想到叶舟和明路还会来这么一出。叶舟看我吃瘪，冷不丁地开口道，苏荷，我现在甚至怀疑你这男朋友到底是不是真的？该不会那车也是租的吧？林文补刀。我还未开口，陆程说话了。我叫陆程，苏荷如假包换的男朋友。我承认今天我开来那车不是我的。切！叶舟讽刺至极，这么快就承认了？这辆车我送给苏荷了，所以不是我的，是他的。这波秀恩爱直接把叶舟的脸都打肿了，他的脸色真是肉眼可见的难看。怕你不相信，所以把购车单据都拿来了。陆程不缓不急地把购车发票、车辆上户信息等放在了饭桌上。叶舟一把拿了过去，确定那辆车的户主是我之后，他脸色更差了。所以叶总觉得
我200-300万的车都可以送苏荷，我还送不起一个几十万的包。陆程继续嘲讽：你送得起，我就送不起吗？叶舟死鸭子嘴硬地说道：我是想要给明路一个惊喜，才会自己去专柜买的，我就喜欢你的惊喜。明路连忙附和，又故意内涵陆程，不像某些人根本不懂什么叫浪漫。陆程确实没这么油嘴滑舌，但他能够给我的都是实质的。我故意扬了扬我手上的车钥匙，明路气急，还嫉妒得很，却又无言反驳。叶舟，你这么有钱，怎么不送明路一辆车？我故意调侃，我和明路才交往，急什么急？苏荷，你少在这里煽风点火。叶舟怒目着我，再说了，我们感情这么好，分什么你我？我的车就是明路的车，以后明路随便开。明路一听，脸都笑烂了。我不由得嗤笑道：明路怕是没那个机会开你的车。苏荷，你到底有完没完？你嫉妒你就明说，少在这里阴阳怪气。叶舟分分钟被我激怒，以陆程的条件，我需要嫉妒什么？你……叶舟被我说得哑然。我听说啊，这段时间过年都流行租男朋友回家，林文和明路就是一腿的，又开始煽风点火，挑拨是非。网上什么样的男朋友都可以租到，所谓的高富帅啊，一个过年下来也就几千万把块，专门就是为了满足有虚荣心的女人。话一出，所有人也都开始议论纷纷。毕竟陆程的条件好到，我也一度觉得我在做梦。苏荷，陆程该不会真的是你租的吧？林文故意问道。刚刚拿出来的那些什么单据啊、户头证据，都是伪造的吧？做人可以单纯，但不能真的蠢，伪造是犯法的。我需要为了一个面子，大过年的把自己送进局子，那可说不准。有些人为了面子，就是什么事情都干得出来。我真的被气到了，那一刻也是有些愤怒的拿出手机，准备把我和陆程曾经交往的视频给他们看时，包房的房门突然打开了，所有人都转头看了过去。看着进来的人，那一刻都愣了一下。我还没有反应，一个同学刘琦迅速从椅子上站了起来，一脸卑微讨好。陆董事长，您怎么来了？对，来的人是陆程的父亲陆有福。我来找个人，听说他在这里吃饭。陆有福微点了一下头，整个人自带气场。是找叶舟吧？刘琦的第一反应就是他，毕竟在场的人，在所有同学的心目中，只有叶舟这样的有钱人才能够和荣城首富搭上话。陆有福还未开口，刘琦连忙迎着他过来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公司老板，陆丰集团的董事长陆先生。如此热情，就是想要趁机拍马屁。陆丰集团陆董事长，那不是荣城首富吗？班长最快反应过来，我居然在有生之年能当面见到了本尊，真的太荣幸了。还是沾了刘琦的光？不是，不是。刘琦连忙推脱道，我一个小小的职员，怎么会是沾了我的光？我们董事长是来找叶舟的，要说沾光，也是沾叶舟的。话一出，所有人的目光就都看向了叶舟，那眼神中又多了些羡慕和嫉妒。明路此刻坐在叶舟旁边，那得意的姿态真的是尽显无疑。他甚至还故意挑衅地看了我2眼，何其炫耀！我不由得冷笑，转眸看了一眼叶舟。要是明路看到了叶舟此刻的窘态，怕是不敢这么嚣张吧。毕竟他那尴尬的小模样都能抠出30两听了，此刻却因为被所有人捧得厉害，根本下不了台，只得站起身，厚着脸皮准备和陆有福打招呼。
他还未开口，陆有福诧异地问道：“叶舟，叶舟是谁？”叶舟整个人尴尬掉了，脸一阵红一阵白。所有同学看着他那莫名其妙的眼神，更是让他无地自容。我以为你是找叶舟的。我们这群同学里面，叶舟混得最好。刘琦看气氛突然变得僵硬，慌张地解释：“是吗？”陆有福淡笑了一下，荣城这么大，混得好的人那么多，我也不是谁都认识。是我唐突了。刘琦连忙认错：“那董事长您来找谁？”“我找我儿子，准确说，我是来找我未来儿媳妇的。”陆有福说着，就叫了我一声“小何”。我笑盈盈地起身。那一刻，所有同学全都惊掉下巴地看着我。叶舟和明路以及林文的脸色更是好看。他们或许想过，我确实找了个有钱的男朋友，但他们绝对想不到我男朋友这么有钱。“叔叔，您怎么来了？听陆成说你们今晚在这里吃饭，叔叔可是专程把饭局也约在了这里，就是想当面跟你说一声，你阿姨让你明天和你爸妈一起来家里吃饭，我们赶紧把你和陆成结婚的事情给谈了。你阿姨急得不行，就盼着你早日嫁过来。陆成跟我说过了，我也跟我爸妈都说好了，明天一定来。”我连忙说道：“那好，那好。”陆有福连声说道，丝毫没有掩饰心里的喜悦：“那我不打扰你们聚餐了。”离开前还丢下一句：“陆成，照顾好小何。”陆有福一走，所有人看我和陆成的眼神大不相同。陆成可能是假冒的，材料也可能是假冒的，但是陆有福不可能是假冒的。作为荣城首富，大大小小媒体上都看得到。我转头轻声问陆成：“你安排的？早料到了这些人会不相信我们的身份吧？”准确说，这些人不是不相信，是不愿意相信，所以会找各种理由来抹黑我们。我们说什么都没用。陆成对我宠溺一笑，轻声在我耳边说道：“来之前稍微做了点功课，发现你们班同学有我爸公司的员工，灵机一动，就让我爸来串个场。”说完又连忙补充：“不过我爸我妈想迫切娶你进门这件事情，可不是安排的，他们恨不得我们原地结婚。”我羞涩一笑，我当然知道他们家里人对我有多满意，原来是个富二代啊！好久，叶舟终于憋出来这么几个字，而叶舟口中这富二代3个字，明摆着就是在讽刺。毕竟他给所有人塑造的形象是白手起家，当然有资格瞧不起啃老一族。陆先生是富二代没错，但我听说董事长的儿子在大学就开始自己创业了，现在已经有了自己的上市公司，从来没有靠过父母。刘琦帮忙解释，又连忙给陆成道歉：“对不起，陆先生，因为你不在陆丰集团，我没能认出来您，对您有所冒犯，还请您不要放在心上。你不用对我这么客气，我不在陆丰，也不是你的上司。”陆成淡淡的说着，也没有要原谅那意思。刘琦颤颤的陪着笑，也不敢说太多。“刘琦，你还真是会拍马屁啊！”叶舟阴阳怪气的说道，“不仅会讨好老板，连老板的儿子都不放过，居然还这么大言不惭的帮忙，说他是靠自己。哪个富二代可能真的靠自己？你行了，叶舟。”刘琦黑着脸对着他：“你有钱，你有本事，你可以风光，可以显摆，但你总不能见不得别人好吧？你不过就是想要证明当初苏荷没有选择你是他的损失，何必这么咄咄逼人？真的是满脸的小人得志。你说我小人得志？刘琦，你信不信我能让你在荣城混不下去？”叶舟直接就被激怒了。
刘琦被气急，想要破口大骂，大概又怕真的得罪了叶舟。现在看来，叶舟确实混得很好，而他拖儿带女，一份稳定的工作和一个稳定的环境对他太过重要。他忍了忍，不说话了。我笑了，揶揄道：“叶舟，你不过一个小小的修理工，你到底哪来的脸说这种大话？”容忍了他这么久，今晚的好戏终于正式开场了。你，叶舟脸色巨变，他应该是没想到我居然会知道他的真实身份。所有同学也都不相信地看着我。班长连忙说道：“苏荷，我知道你和叶舟有矛盾，但叶舟怎么着也不可能是个修理工，哪个修理工能开得起迈巴赫？所以那辆迈巴赫根本就不是他的啊！”我直言：“苏荷，你闭嘴！”叶舟急了，肉眼可见的恼羞成怒。怎么，现在知道怕了？我冷冷一笑，可惜晚了。我毫不犹豫地直接拿出了叶舟的工作信息，这是叶舟在奔驰 4S 店的入职情况。他只是 4S 店的一个车辆维修员工。据我所知，这个职位干得好，一个月能有7、8千元；干得不好，一个月2、3千也有可能。不会吧？同学惊呼。不可能吧？这么说来，装的人还是叶舟，不是苏荷，这也太尴尬了吧？他怎么好意思的？我都替他害臊。所有人七嘴八舌，叶舟脸涨得通红，明路也愤怒不已，但这一刻还是在维护叶舟。苏荷，你在哪里弄的这些假东西？叶舟一个月这么点钱，他的迈巴赫是天上掉下来的，他送我的包是抢的。别急，我不缓不急地说道，一样一样来说。话音刚落，房门打开，再次走进来一个中年男人，他是陆程的司机。陆程的迈巴赫就是他开去 4S 店，并一直和 4S 店进行对接的。叶舟一看到他，整个人一下就慌张了。认识吧？我问叶舟。苏荷，你需要做的这么绝吗？叶舟狠狠地问我。这不是你逼我的吗？我无动于衷。叶舟还想说什么，司机质问道：“前台不是说车还在维修，需要过2天才能取吗？怎么我看到车子停在了餐厅外面？”叶舟说不出话来。司机连忙又对陆程解释道：“陆先生，我真的把车送去 4S 店了，4S 店说一直没有修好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被他们的员工开出来，不是你的问题，是 4S 店自己的问题。”陆程一脸冷然地看着叶舟。叶舟突然想明白了，一个激动直接说出了口：“这辆车是你的。”这句话明显就是在自己打脸了。等他反应过来那一刻，周围同学看他的眼光完全变了。不是，你们听我解释。叶舟此刻却什么也解释不出来。明路彻底撕破脸皮了，他冲着叶舟吼道：“那辆迈巴赫不是你的，你只是个修理工。所以我手上这个包也是假的。”明路愤怒地问道：“不是，这是真的。那你告诉你在哪里买的，我现在就去问。”我是让朋友帮我买的。哪个朋友？现在就打电话问他。明路止不住尖叫：“你够了，送你东西，你还要求那么多？”叶舟被明路逼得不耐烦了，如此就是默认了，这个包就是个假货，叶舟根本也买不起。叶舟，你个渣狗！明路怒气冲天，因为这个包，我还专程发了朋友圈炫耀，现在你告诉我说是假的啊！明路完全接受不了自己被骗的事实，整个人彻底失控，拽着叶舟的衣服疯狂拉扯。你够了！叶舟一把推开了明路，还不是你自己犯贱，自己爱慕虚荣，否则怎么可能被我骗？12，你终于承认了，
你终于承认你在骗我了。明露撕心裂肺地吼着，你还我钱！上次同学聚会，你说你手机没电了，也没有现金，让我帮你刷了1万多块，你现在还给我？你说什么屁话？分明是你自己要帮我买单的，我为什么要还给你？叶舟不要脸地说道。叶舟，你这个混蛋，要不是你装有钱人，我怎么可能？我不管，你要是不还给我，我今天就报警，报警就报警，你自己不要脸倒贴我，你还好意思报警？啪！明露一巴掌打在了叶舟的脸上，叶舟被打，瞬间被激怒，他毫不客气的一巴掌还在了明露的脸上。明露一下被打懵了，其他同学也因为这戏剧性的一幕，半天都没反应过来，只看着明露撒泼打滚地冲向叶舟，对他又抓又咬。叶舟和明露扭打在一块，两个人看上去何其狼狈。然而此刻却完全没有任何人去劝架。所谓明露最好的闺蜜林雯，此刻也当看不到，甚至所有人还在看戏一样看着两个人的不堪，同时议论纷纷。叶舟真的有够恶心的，差点以为他真的是大老板。他之前怎么好意思说苏荷的？现在这么一想，苏荷应该第一眼就看出来叶舟开的车是她男朋友的吧？一回想，我真的都替叶舟尴尬，简直不堪入目。我要是叶舟，以后怕都只能夹着尾巴做人了。我和陆程一脸好笑地看着眼前的人，听着同学们的讽刺。现在目的达成，也不需要再浪费时间，我们直接离开了包房。其他同学也都跟着走了，菜是早就点了。所有人一走，这费用自然又算在了叶舟的头上。我和陆程刚准备上车，苏荷，身后有人叫我，我回头看了一眼，林雯大步冲我走来。对不起，我也没想到叶舟居然这么装，因为明露是我朋友，我才会这么说你们，你们别放在心上。林雯一脸悔恨地说道。我一脸冷漠，真不觉得他会真心悔过。林雯看我没有回应，又娇滴滴地看着陆程，陆哥哥，你不会怪我的吧？我笑了，原来醉翁之意不在酒啊，我还没发火。陆程一张俊脸直接冷到了底，少来给我套近乎，对于你这种绿茶婊，我严重过敏，会忍不住恶心反胃。林雯被陆程说的脸一阵红一阵白。我没有，我只是有多远滚多远。陆程根本不听他解释，丢下一句话，搂着我上了车。看着林雯那张都气得变形的脸，我没忍住笑出了声。听到我的笑声，林雯的脸更扭曲了。年后，我和陆程结了婚。婚礼当天本来没想请同学，但除了叶舟、明露和林雯，其他人还是都来了。他们都为之前的同学会的事儿给我道了歉。我当然也不是这么小气的人，何况经历过一次之后，很明白这些人也不过是泛泛之交，根本没必要在场面上难堪，也就大方地选择了原谅。听他们说，叶舟那天和明露去了派出所，不是因为打架，而是因为两个人都不付款，被餐厅老板报了警，又说叶舟被 4S 店辞退了，他口碑极差，同行业都没有谁敢再用他。现在他没有工作，身无分文，到处找同学把那2次吃饭的钱也给他，都被同学给拉黑了。可以说现在叶舟的人品全部败光，还成为了同学之中的众矢之的。不得不承认，我心里很爽。当然，我也没必要为这种人浪费任何感情，没意义。于我而言，经营我自己的幸福最重要。我挽着陆程的手，和他并肩走进了婚姻的殿堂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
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